不知道你觉得我们相处的过程中最痛苦是什么时候？不是我们吵架的时候，也不是假日不知道要去哪里玩的时候，更不是你要做饭给我吃的时候，而是我们每次约会结束之后要道别的那种痛苦。之后我想要约会完后是牵着你的手一起回家，而不是挥挥手说再见。大安森林公园是我向你告白，成为男女朋友开始的地方。在哪里开始就在哪里结束。现在我不想再做你的男朋友，而是做你的未婚夫以及老公，陪伴守护你一辈子。宝贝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嫁给他！